给你们撸毛了啊！新买的手套啊！来啊，李宝先来啊！哎呀，看怎么样？挺见效吧？撸了2、3下就下来了。胖虎，哎，别扭扭捏捏的，你就是站住了啊！哎呀，哎呦我去，看看，这你们的浮毛，大帅，肚子最大那个，后背最宽那个。哟，哎呀，胖虎还不舍得让我给大帅撸呢，先给你撸啊，撸够的哈，哎呦，我俩手一起给你们撸，来，瞅给英俊撸的呀，都快下蛋了。你别离我太近了，离我太近了，我不方便撸，也不方便拍你们。来举宝，你不害怕？这有什么害怕的？撸毛吗？你看看，这就像木匠抱木头似的，哗哗往下掉爆花子，看看，看看，多吓唬！别跑了，灿灿，撸毛！耶，胖虎看到啥了？啊，外面，外面有一个什么在飞呢，蝴蝶之类的。哎呦我去，哎呦我去，你俩别打啊！我得整个垃圾桶啊！到时候给你们撸完了。哎呦，你干啥？来，说你连撸毛还带按摩的啊？哎呦我去！李宝，你下来，你不能独占我的时间，我还得给其他猫撸呢，是吧？好嘞，我把这个先处理一下啊。